其实我对手机的要求没有那么多啦，就是当然它就是能够打电话上网，这是最基本几个功能上是这样。但我没想到就是这次真的是 Tom Brown 这个，我也没有因为来处理这个就是讲多，就是我没就是因为这个真的是有点可以拿出去秀的那种，就是嘿去比如说啊去夜店然后就这样。虽然我没有法拉利的钥匙，但我觉得这个也是蛮帅的。我现在很少换桌布，就是不会特别去换桌布，但以前可能会，也可能几年前在我还青春的时候还有谈恋爱的感觉，就会换上对我的女友的照片，对心仪的对象的照片，然后就是让我可以随时看着他，然后想一些甜蜜的画面啊，想一些我未来可能会有什么发展啊，对。但是男生总是追到手之后就开始没有啦。其实现在还是会，只是不会特别设成桌面啊，因为我比较害羞。